这个礼拜就要上传资料了，你现在是不是坐在电脑前面很怀疑自己资料写的到底对不对？你在网络上看到别人那些档案都做得很漂亮，页数都好多，担心自己会不会写得太少，太过朴素，因此而被扣分。如果你有这样的心情，我希望你可以看完今天的影片。我想让你知道，如果你现在因为跟别人不一样而感到恐惧，那完全没必要。因为真正的事实是，如果你跟别人写的都一样，其实你已经输一半了。在今天的影片当中，我想跟你聊一聊学习历程档案制作时它真正的底层逻辑，我们到底应该用什么样的方式来构建我们的资料，并且在最后我也会提供3个步骤，教你如何从高一开始就有系统且非常轻松的去构建你的学习历程档案。那我们就开始吧。我是47老师，云端辅导室，陪你聊聊心理事。为什么写学习历程档案总会感到焦虑？我常发现，不管学生花了多少时间，写了多少内容，在最后资料交出去的那一刻，心情总是会感到特别的担心与焦虑。大多数原因都是因为看到别人写的跟自己不一样，或者是听到了有人说应该怎么写。例如在网络上听到人家说不能画红色重点，你就觉得自己画了可能会被扣分。看到有些模板很漂亮，相较之下你自己用 Word 制作档案就显得很朴素单调。或者看到别人好像可以写到10页、20页，而你写不到5页，你就觉得自己的备审资料分数不够高，一定会输给别人。其实这些想法可能都来自于一种叫做路径依赖的问题。路径依赖就是大多数人习惯看别人怎么做，自己就跟着做。例如这家店很多人排队，那它应该就很好吃，因为大多数备审资料都这样写，所以应该不会错。你就觉得写起来怪怪的，你也不敢用自己的方式呈现。其实路径依赖不是问题，因为制作备审资料最难的，常常就是不知道如何开头。这种参考前人的方式的确可以帮助我们快速下笔，但过度的路径依赖很容易把你锁在别人划定的框架里，让你产生虚假的上限，让你的想象力被局限。Naval Ravikant 曾说，你是你花最多时间相处5个人的平均值，这意味着你参考谁的做法，你的思维上限就会变成那些人的平均值。这种集体的平庸会让你误以为这就是自己可以达到的天花板。有趣的是，备审资料跟一般考试不同，一般考试有标准答案，但在我多年的辅导经验当中，我发现教授跟同学在准备备审资料时，各自最担心的事情刚好形成一种对比。教授最怕看到一样的备审资料，而同学最怕自己写的跟别人不一样。如何对抗与众不同的焦虑？你可以考虑用第一性原理。不知道你对于与众不同这个词有什么看法？它是一个正面的词汇吗？会带来积极的感觉吗？好像常常放在台面上被赞扬的都是与众不同的人，可是为什么大多数人不敢与众不同？我想可能是因为没有前例可以参考。大多数人向我们传递着一种不可能的讯息，甚至可能我们因为害怕失去，所以决定选择比较安全的方式。对同学来说，最直接的疑虑就是，如果用与众不同的形式呈现学习历程，会不会因此而被扣分，进而导致没有大悬念？自从学习历程上路以来，有一个问题一直被大家高度关注，就是教授怎么看学习历程。我记得一开始的时候，有非常多的单位邀请不同的教授来分享他们怎么看学习历程。通常这种免费的讲座我都会去听，但我听完之后的心得就是不如不要听。为什么？因为我发现即使是相同科系的教授，居然会讲出不同的审查逻辑。有的教授希望同学有脉络的呈现学习历程档案，有的教授则要求同学简洁扼要，有的教授要求同学要条列式，有的教授要同学写故事，有的教授在乎排版画重点，有的教授却公开在脸书发文，请同学不要乱画重点，一律白底黑字就好。教授们在同一个问题上面常会提出不同的看法，讲的东西常常都不一样，他们大概只有一句话会是一样的，就是以上论点只代表我个人立场，不代表所有教授。听到真的会让人家很焦虑，而且不仅是学生焦虑，老师也会感到很焦虑。因为高中老师很担心传达错误讯息给学生，所以会根据自己听到的教授版本来指导学生。我记得之前有个学生在修改学习历程档案时，改到整个哭出来。原因是因为写完第一个版本之后拿去给 A 老师看， A 老师提到之前他听过某位教授说不能这样写，应该如何调整，于是学生就配合老师建议，认真的将资料做了大幅度的修正。后来学生想说再给 B 老师看看，结果 B 老师看完后就说你不能这样写，因为前几天我听到另一个教授说应该怎么写才对，要求学生再次换个版本，结果 B 老师说出来的版本竟然就是原来写的第一个版本。这个同学当时就非常的崩溃，他完全不晓得该怎么做才是正确的。对于教授要怎么看学习历程这个问题，我其实大概花了1整年的时间去思考，后来得到一个结论，
就是把学习历程平台当做 YouTube 的平台，学生把自己当做 YouTuber， 而教授就是观众。每一份学习历程档案就像一支又一支的影片放在教授的面前，如果能够让教授按赞订阅，这样就可以了。那至于为什么我会有这样的论点呢？因为我们常常说教授不会看学习历程，或者看的时间很少，但实际上到底是多少？我们摊开数据来看，如果一个科系要录取30名同学，教授可能需要看到90个人以上的备审资料。假设一个同学交10件档案，总共就至少有900件以上的资料。这么多的资料，教授什么时候才看得到？基本上学校给教授的审阅时间大概只有3天到2周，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要看这么大量的资料，就跟我们在看 YouTube 频道一样，滑掉影片的过程很快。很多时候教授就只会挑有兴趣、有相关的内容，或者是被标题与缩图吸引。所以我就发展了一套用 YouTube 思维来写学习历程的写作方法。那当初为什么我会想到这种方式？其实我就是用所谓的第一性原理来思考。什么叫第一性原理？它就是把一个问题一层一层的拆解，直到最基础的事实为止，在没有任何先入为主的假设情况下，从这个事实往上出发，去重新建构答案。所以我认为教授在看学习历程档案这个问题时，重点不在于方式的不同，或者是标准答案的形式，最核心的问题应该是回到人性。在极短的时间内要阅读大量资料，并从中找到适合的学生，这件事情本身难度就非常的高。如果教授对于学习历程档案连看都不愿意看，那就很难达到选材的功能。那要让教授愿意看资料，内容又不能够写得像是毫无根据的新闻，或者是搞笑媒体一样。教授们的核心目标是在选材，所以他们需要看到的是学生的实力。因此，档案在具备高含金量的同时，又要兼顾可阅读性。而我认为，对于学生来说，最接近且最容易的操作方案，应该是 YouTube 的思维。你说我这个答案正确吗？它也不一定是标准答案啊，但我觉得很有道理，而且我也能让人家听起来觉得蛮有道理的。这是一个专属于我自己的答案，而这个答案来自于哪里？来自于我透过第一性原理来进行的深度思考。同样的，同学在写备审资料的同时，你也可以用这种第一性原理去思考自己真的想要表达什么。像我常常就会问同学，你为什么要这样呈现？如果他的回答只是因为别人都这样写，那我就会问他，那你觉得产生出来有什么样的效果？如果连他自己都答不出来，那这种呈现方式大概就不正确了。比起教他第一段、第二段应该怎么写，我会陪他去思考我们真的想呈现的东西是什么，想让教授看到什么。一旦了解自己想要呈现的内容，这时候我们再来思考呈现的方式。3个步骤将你轻松建构独特的学习历程。如果学习历程要呈现跟别人不一样的内容，同样都是高中生的我们，既没有特别厉害，也没有特别优秀，那到底要呈现什么呢？其实关键只有一个，真实的体验。举例来说，很多人都参加营队，那你的营队跟我的营队在课程主题内容上都一样，我们的差异性在哪里呢？差异就在于你在营队当中发生的个人事件，例如大家在营队里面都共同上一门课程，如果你只是写教授上了什么，那内容应该会跟别人都一样，因为大家上的课都相同。但如果你可以从中找到一个知识点，并且将其延伸实作，甚至说出你自己的见解，那就是你个人的独特性，也就是你个人最真实的体验。如果你现在是高1、高2，心想未来还要准备学测，没那么多时间做学习历程，应该怎么办？我教你3个步骤：记录、延伸、实作。用这3个步骤就可以让你非常轻松的累积出具有个人特色的学习历程。首先第一点，记录非常重要。记录会让你不要忘记，因为人是很容易遗忘事情的。但如果我们有文字记录，就能保证未来在书写资料的过程中，不用再凭空想象。记录的方式不需要太复杂，简单记下人事时地物就好。例如这是什么活动，你在当中有什么印象深刻的事情，记录当时的时间、地点、数据，例如名次啊、对手人数啊、练习时数等等，这些资料只要简单的记录就好，不需要特别排版，也不需要大做文章。这种简单的记录能让你在2年后整理资料时变得非常好用。此外，如果你有一些证书或照片，也记得要留存，这些对于未来整理资料时都能提高不少效率。第二点，进行延伸。在现在 AI 的时代，知识已经变得不值钱了。找资料或者是把上课内容记下来这些事情，可能都可以交给 AI 来处理，所以单纯的吸收知识可能已经不够用了。如果可以的话，建议你针对有兴趣的知识点去延伸学习。假如今天老师讲到一个国家，而你对这个国家的某一个环节感兴趣，你就可以去查找相关资料。
例如我之前去拉斯维加斯玩，对那边明明是沙漠气候，却依然能够打造成世界级城市，这点我感到很好奇。因此我就去查了一下拉斯维加斯的供水设备、相关政策以及基础设施。当你对一个知识点感到好奇，并且去进一步延伸学习时，你所上的课才会变得有意义。第三是实作体验。现在网络上资料随处可得 ，AI 甚至能够帮我们整理资讯，因此单纯做报告这件事情意义可能已经不大了。关键在于如何将这些知识转化为属于自己的独特经验。我认为核心就是实作一轮。例如有些同学想当兽医，直觉会认为当兽医只需要有同理心、爱护小动物，但实际上当你真的养了宠物之后，你会发现问题很多，包括动物可能会咬断家里的电线，会有过敏的问题，生病时有昂贵的医药费要处理。如果你真的亲身养过动物，这些书本上的道理与知识都会在你身上转化为专属且独有的经验，而这些实作经验正是撰写学习历程档案最好的素材。模板只能够让你在旧的道路上走得快一点，却无法完全开创新的路。与其成为别人的影子，不如展现自己的光芒。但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你可以按赞、订阅、分享给有需要的人。云端辅导室陪伴你生活大小事，我们下周见，拜。